俄罗斯报8月2日报道，中国空军测试了一款由轰 6K 战略轰炸机搭载的空基反舰弹道导弹，其用途和射程与俄罗斯高超音速弹道导弹匕首类似。报道称，关于新武器没有任何官方消息。据美国国家利益杂志搜集的资料，此款导弹可能是某种小型陆基弹道导弹，如东风15改造后的航空版。报道援引该杂志军事观察员戴夫·马宗达的话说，俄罗斯以最小的成本11伊斯坎德尔导弹可以从空中发射，具有革命性的速度和射程性能的匕首导弹应运而生，中国也能做到同样的事。报道称，但从空中发射东风15会产生一个问题，10米长的东风15重量超过13吨，中国轰 6K 战略轰炸机可以携带导弹升空，但是需要加强机体和安装专门的坚硬挂架，一悬挂如此笨重的弹药，吐类轰 6K 轰炸机。新华社报道认为，尽管轰6是冷战时期苏联图16轰炸机的翻版，但2011年开始服役的最新型轰 6K 装备了新发动机、现代电子设备，并且在机体上使用了复合材料，这使其不仅对美国舰船，而且对其陆上基地构成威胁。报道称，轰 6K 的作战半径较之前的版本增加了 30%， 约为2000海里。虽然 B30 新型发动机搭载俄匕首导弹的米格31也安装了同样的发动机，对远程轰炸机而言并不算理想，但与轰6的发动机相比还是有了巨大改进。重要的是，轰 6K 是作为巡航导弹与代工具研制的。报道称，也有消息称，中国军方测试的秘密武器可能是长剑 10K 巡航导弹的改型。长剑 10K 是中国从乌克兰购买的苏联 KH-55 巡航导弹的直系后代，中国给这枚导弹装备了许多模仿美国战斧导弹和俄罗斯口径导弹的现代化部件。报道认为，惯性、卫星制导与地形匹配相结合的复合制导方式使长剑 10K 成为可摧毁小型移动目标的高精度武器。的确，该导弹只在打击地面目标，但改变这一点只是技术问题。报道称，马宗达总结称，北京官方尚未证实测试新导弹的传闻，但如果消息属实，则意味着中国军方获得了在对其重要的西太平洋建立反介入区域之职 ARAD 区的又一个工具，同时从地面、潜艇和空中对美国航母发动弹道导弹攻击，将构成重大威胁。 CNN 的免责声明，本文来自腾讯新闻客户端自媒体，不代表腾讯网的观点和立场。